我打球前用爱跑猫筋膜仪激活热身，感觉力量被唤醒，激活完很轻松，起跳有劲，不再软趴趴的。 打完刚好可以放松一下，非常方便。它还配有 APP， 里面可以调节档位、时间、强度，180多种各种不同位置问题的使用方法，一下就解决了我买了不会用的问题。在家里这个我能玩一天。